秋冬来了，你是不是还 T 恤衬衣配一个棉服完事儿呢？只能说啊，这又是一个消失在人海的套装。其实秋冬正是男生难得能够穿搭出彩的季节。三套学院风的穿搭分享给兄弟们。第一套推荐 IV 学院风最为经典的卫衣，美式复古的代表单品。因为简单，所以要注意两点。第一，卫衣面料一定要够重磅硬挺，不要软塌塌的，显得你倦怠没有精神。第二，图案要清新和复古，再配合上美式复古配色的灯芯绒裤子，细节上啊，一定要有水洗磨旧的质感。这套搭配简单里不失清新，浓浓的美式复古味道，推荐给兄弟们。之后会更新另两套学院风秋冬穿搭的提案，记得点一个关注哟。